不剪你要卫生巾干嘛？哎呀，你别动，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来，快点带上吧。咦，我才不带呢，摔死啦！哎，怎么卡啦？来，你先带上看一下吧。哎，你这是没有流量啊，我告诉你一个方法吧，看有流量啊，你还发的烧，记得不要看太久啦。好。哎妈，怎么了？你也阳了吗？嗯。好难受，阿飞又不在身边。叫你陪也叫你偏不听，生病了也没人照顾。嗯，我也只能活了。路是你自己走的，有些事不能回头，就勇敢的走下去吧。秋日，河边的芦苇荡漾，小城人群。门下急走，听说茶楼下个巷口，爱人早晨倾尽所有，才能买一份寻常温柔。只是寻常岁月时。一起好点了吗？来把这个电解水喝了，把这个粥也吃了吧。一起不要想太多了，你这样的心酸和委屈我都能理解，但是因此而退缩的话或许会更后悔。那我每次他回原家的时候都是你让我感到的温暖，谢谢你大姑姐。别哭了，每个远嫁的人都应该得到婆家的爱护，赶紧把粥吃了吧。嗯。